上新上拍拢伫遮，上经典的嘛伫遮。经典传奇金曲大吉唱。余伟老师吼，唔拿高唱吼，伊客户伊要讲三字经嘞。劝君莫下金柳衣，劝君莫笑金缕衣。所以你因为这首歌你调着金曲的歌喉。是，因为这张唱片吼，伫迄当阵，我就是希望讲会使伫咱台语歌曲歌坛内面吼，做出一个甲迄当阵咧流行的物件较无共款的物件。上新上拍拢伫遮，上经典的嘛伫遮。每礼拜请准时收看上拍台湾歌。